们手套。太精彩了！我觉得这是10年来最好的宫廷权谋剧了。哎呀，过去。但是呢，有个难处啊。你说，现在的商业剧呢都是50集起步的，不然呢不好卖。50集，我这部戏20集就完结了呀。我知道呀，但是20集的篇幅它卖不起价格的。我改剧情行吗？不要，主线剧情挺好的。你这样你不要动啊，你只要注水。这种剧呢，放在哪个平台不给拍个40、50集的呀？会不会不好看？外面都是这样做的呀，观众也买单。注水，那我试试喽。试试吧。是时候该说了吧？是时候说什么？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呸！我什么都不知道。嘴硬，我喜欢。那我们就来看看你受不受得了寂寞。我不怕寂寞。那咱们就试试，就让你看看，看看就看看。我倒要看看你能撑多久。他们这样动了多久来着？2集，这就多了2集啊！哦，我原本我记得这一段好像是因为过于血腥给剪掉了，是吧？对，你是这个。接下来呢是一场关于加强爱情的戏哦。老实来讲，我对这个不是多拿手的。你爱我吗？我爱要恨为什是你的了。滚！你想干什么？哎呀，你调整了男女主的关系，现在变得非常有层次。但这样爱情戏啊，它会不会太多呀？不会，现在哪部剧不是这样搞的呢？啊，我跟你说啊，一部剧可以没有女主角，但是千万不能没有爱情戏。是这样吗？对呀。哦，其实我又加了个角色。什么角色？我爱你，我恨你，但我爱他。我恨他，但我同样爱你。你刚说你爱他，我爱你。那我到底爱谁？这简直太棒了呀，多了5、6条感情线，拖个17、8集不是问题啦。哎呀，你呀已经完全懂得了注水剧的精髓了。我们继续看吧。放他活路，明明换你。 2个我都没打算放过。你快走，不要管我！我绝不独活。哎呀，真的是好感人呐！不要啊！怎么女主就挂球了呢？这才第38集啊，仓促了。放心。
哦，回忆杀，我明白了，这是回忆什么剧情呢？从他刚出生开始回忆。回忆部分呢有40集，慢慢讲述他的一生。你是这个呀？这一生在我眼前晃过，是如此的漫长，又是如此的短暂。看来80集是极限了。放心，还早呢。你们两个临死都不知道公公我怎么发现你们的身份的吧？我今天就让你死个明白。早在你们第1天入宫跟着我的时候，我其实就知道你们两个的身份。你们两个小破孩的那点事儿，能瞒不了公公我？我经历过什么？5年前劫法场的事情，你不知道是谁劫的吧？那要从18年前的那场事情说起。那个时候，宫廷内斗，政治严重，有人竟然在皇上的饭里下了毒。你知道这个毒是谁下的吗？正是公公我最亲近的朋友刘公。刘公，别忘了，反派死于话多。哦，后来啊，你们伪造了公文，但是印泥却是新的。他就这么嘚吧了11你集吗？以为公公我没发现？然后呢？主角反杀他了吗？没有。你鬼叫什么？原来刚刚那只是一场梦。说什么胡话呢？是时候该说了吧？是时候说什么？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我什么也不知道。个臭婆娘，还挺耐得住寂寞啊！发了90多集的梦啊，这下又可以从第1集开始了呀！我跟你说，再把原来的剧情重复一遍，改一改台词细节，就有100多集。哎呀，导演，你这个水煮的太神妙了，我已经迫不及待想看大结局了。放他活路，一命换一命。你们两个都别想活！太感人了，一共多少集来着？180集。哎呀，感觉意犹未尽。那要不然扣200集？那不如死亡时间不超过1天，浴室里有血迹，唯一的目击者是死者妻子。你确定没进过屋？没有了，我出差刚回来，一开门就看见我老公死在地上了，就那样，我就赶紧跑楼下去报警了。好了好了，我帮大家记好了，你不要着急哦。窗户反锁，大门没有破坏的痕迹，屋内没有别的出口。密室杀人案，他是自杀的。你说什么？我说他是自杀的，我猜的对吗？你都没看完啊！还用看完吗？
这女的穿着工装却穿着拖鞋，证明她起码是进了屋的。死者胸口一点血迹都没有，地上还有水迹，证明刀是死后被人插进去的。死者在浴缸里面割腕自杀，妻子却把尸体拖出来伪装成他杀。我想目的应该是骗保吧。死者是不是买了人身保险呢？对，那就对了。自杀不在保险赔付范围之内，这是常识吧？回去重拍吧。悬疑片啊，这样子是不合格的。要重拍吗？我觉得重拍。死亡时间不超过1天，浴室里有血迹，唯一的目击者是死者妻子。我刚出差回来，一打开门就看见他死在地上了。哎，我楼上出了杀人案，你们物业不给业主一个说法的？嗯呐，密室杀人案，邻居男人是凶手。我这才播了一半啊！你就说我猜的对不对吧？你怎么猜到的呢？这浴缸的血迹分了好几层，说明加了好几次水，更准确的说是冰块。凶手杀人之后伪装成割腕自杀的假象，并且为了推迟法医鉴定的死亡时间，一直在给尸体冰鲜，几天之内不止一次过来加冰块。有这种便利条件的呢，只有这栋楼的住户，有大门密码，又知道他哪天回来。凶手和这个女的是婚外情关系，这是一起情杀，对不对？对，后面的剧情会提到邻居男有今天的不在场证明吧？对，第一有重拍。我顶你个！我一开门就看见我老公死在地上，我赶紧跑下楼去报警了。行了，不要着急，不要哭吧，好吧？密室杀人案，大爷是凶手。又猜到了。门卫用监视器偷看到密码，看见他出远门，于是入室盗窃。没想到还有个屋主在家里面，门卫情急之下把屋主溺死在浴缸里面，制造成自杀的假象。我想他此刻心里应该是十分的震惊，因为他伪造了自杀，又被想骗保的妻子伪造成他杀了，对不对？我说你开挂了吧？这不是一目了然的吗？你好意思叫悬疑片呢？你想怎么样嘛？你这种看开头就猜到结尾的片子呀，你怎么不把凶手的名字写在片名里面呢？幼稚，重拍。是呀。哎，这里怎么没有血啊？大家过来看，大家看这个刀，照理说一刀插进来，应该这里全是血，但是这里没有，而且你看还有必要看下去吗？凶手是侦探，你怎么又知道啊？什么正经侦探会鼓励破坏现场的啊？脚印都踩混了，还有这样摸刀疤，这不是故意抹掉指纹是啥？重拍！我死人哦！凶手就是他。外卖人有时间看八卦吗？谁不知道送外卖的有多赶时间？你不如让凶手来自首算了。爸爸，今天是第6版了吧？对。你还好吧？你怎么回事？你像是中邪了你。你为什么会这么问呢？哎，没事了。我们开始吧。好的。我一开门就发现我老公死在地上，我就赶紧跑下楼去报警了。哦，那你是什么时候换的拖鞋啊？我说错了，我是一进门就发现我老公死在浴缸里，他是割脉的。我害怕保险公司不赔自杀，我就对照现场。一个常年坐轮椅的人，竟然千辛万苦的跑到浴缸去割腕。是你，我不愿意离婚，你就杀了他。我是想娶你啊，但是我没有杀人呐，你怎么能怀疑我呢？我知道了，是你在监控里看到我和他在楼道里偷情，你还勒索过我。我是勒索过他，但是我不可能杀他。Why？ 因为我才是他老婆，因为我才是他老婆。傅丽姐，别冲动，别冲动！其实我得了绝症。
我接近你，就是为了得到你老公发明的长生不老药。你要找的是这个吧？千年了，我终于又喝到了一瓶。不许动！时空探员9527报告司令部，中弹师傅，我在2021年。你在说什么呀？来不及解释了，司令，你快跑！我不能让你死在这里。你是谁？你为什么要救我？我是平行世界的你，你要好好活下去。你们是哪个？母亲在召唤我，我回去了。你猜呀？你再猜呀？你怎么不猜了呀？哎，你总算交片了呀！哎，紧赶慢赶。你是不知道呀，今年的古装武侠大热，别的平台的贺岁档呢，早都开始宣传了，今年肯定要跟我们打架的。哦，是吗？喏，你听听他们那些剧都什么名啊？仙武传奇、奇门飞甲、火中天剑行。祝导，你这部七杀手任务艰巨啊！可是咱的经费没别人高。哎，他们的经费也没有好好花在内容制作上嘛。我听说他们把所有的钱省下来请什么流量鲜肉，其实打戏场面呢非常的拉胯的。我看好你啊！啊，前面的文戏呢就不用看了，直接看武打部分吧。啊，差不多是这里吧。几个长本事人？老大，老二他叛变了。好，没想到我们暗影七杀一解金兰，竟有刀兵相向的一日。咦，不是七杀手吗？怎么才5个人呢？5、6、7，是。铁板先放下。是，大哥。他叫567呀，一个人当3个用。我得把钱省下来嘛，7个杀手太多了。哦，这倒是个办法啊，省出钱来，把武打效果做好，好钢花在刀刃上，对吧？今天我就要清理门户。就凭你？还有我？那就来吧！来了来了来了！我没有受伤，天气干燥，只是牙龈出血而已。那就算了。误会你了。罢了罢了，误会一场，散。打杀杀的多不好。大哥，打戏呢？打戏有啊，打戏在后面。哦，我看看。三弟，
你为何追我至此？明知故问。你要对我用鬼影精神剑？今日叫我大仇得报。你也别小看我的雷击18响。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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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平剧，下次再战。哎呀，省钱嘛，效果不也挺混的吗？大哥，刘大杀人的命案已经查明，你说说。看似上吊自尽，实则被人用重手掐死。哦，是吗？看手法，像是3丈凌空锁喉指。你的意思是？这3丈凌空锁喉指，天下只有我一人会使，对吗？四弟，你太机敏了，对不住了。这也叫动作片？哎呀，省钱嘛！什么鬼凌空锁喉指？我也会啊！你唬谁呢？为什么武打片没有肢体接触啊？接触，马上就接触了。你说的啊！四哥，哼！你想找死，是吗？我想用尽我毕生所学，为武林同道报仇。那就来吧！哎呀，快打起来吧！我们没钱请武术指导。你拍武侠片没有请武术指导？没有。你是不是在搞笑啊？这还怎么见人呢？都这样嘛。还完犊子了呀！住手！哎，这几下板砖看着倒像真的。怎么了？我说啥了？快分开他们！你们来晚了一步，四弟已经被五弟害死了。什么？这是真的吗？是这样的，刚才我看到五弟掐死了四弟，他竟然偷偷学会了我的3指凌空锁喉指。老五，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是他，大师兄才是凶手，他就是13灭门案的真凶。我没有，不是我。等会儿，就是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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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他俩把对方打晕了，我总得拍完不是吗？出这么大的事情，你还往下拍呀？我叫你不请五指，观众是看不出来的。毛利小五郎不也是这样吗？去你的毛利小五郎！
辛苦啊！哎，我们今天就不要再吵了，好不好？其实呢，前面那些让你重拍的呢，来来去去都是同一个问题，就是尊重原著嘛。这部小说的版权是我们很不容易争取到的，这个你理解一下嘛。你有创作追求，我明白。小说和影视剧的创作语言不一样，我也明白。但你也要知道，那些原著党很挑剔的。粉丝不接受乱改编的，作者也要求我们一字不改，合同里这么写的，我也没有办法，对不对？你看啊，上一次我让你别删男主的对白吧，你问候了我姥姥，世界的废话。再上一次要求女主睡觉前要补妆，你问候我全家，谁化了妆睡觉？今天是第19次了，我祖宗18代都不够你妈的了。啊，好了，不说这些啊。你电话里面说这一版已经按照一字不改的要求重拍了，是真的吗？那就好呀。哎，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成品。好啊，好那这样啊，我呢就一边念原著，我们看到要是有什么出入的地方呢，就标记一下，现场掰扯清楚。不是不相信你啊，能接受不？放心，吵这样多好。哎，窗外的景色很美。但是作为金陵第一财阀的董事长叶少感觉很疲惫，因为这么多年来，整间公司都是靠他一个人支撑着。这什么鬼啊？整间公司都靠他一个人支撑着啊？哎呀，你继续吧。此刻门外传来了敲门声，只见总经理舔着脸，脚步跑进来汇报工作。这个总经理的舌头怎么回事啊？我猜啊，他应该写的是舔着脸。这个网文作者虽然是个半文盲，但是我一字没改哦。谁叫你把错别字也拍进去的呀？不就是你吗？叶少，你找我？再晚3秒你就被开除了。这又是什么？人中之龙。什么？叶少声若雷霆，一看就是人中之龙。不是，你这不是故意搞事情吗？尊重原著。你们在忙什么呢？苏新月发出了一串银铃般的笑声。干脆我来念吧，你又看看有没有和原著不符的地方，行吧？听见苏新月的问话，总经理一脸谄媚的回答：啊，我在跟叶总汇报工作呢。叶少轻蔑地瞥了他一眼，训斥道：说你了吗？说完轻轻一抬脚，总经理被踢飞了出去。看见这一幕，苏新月笑开了花。找我什么事？想我了？说罢，叶少双手搂住苏新月那不足1尺的纤腰，来了一个公主抱。他怀里的苏新月轻若无物，柔若无骨。停！哎，小说里可没有舞狮这一段的哦。哎，这是上版作者给过来的修改意见，加了舞狮这个情节，你看啊。男女主的这段对白十分重要，请导演不要再随意发挥，一定要舞狮。我猜啊，可能是务实。你明知道他打错字，你怎么还……我这次一字也不敢改哦。这里有一大段煽情的对白呢，这不正在说吗？听不到啊！舞狮嘛，听不清啊。这小说的台词太傻了，又是油腻又是婊，我都没劝你删减啊。那他们后面醉酒那一段互相表白那段悄悄话呢？放心，那段有。星星，
有些话我喝多了才能跟你说。什么呀？你说呀。我也有些话想跟你说。悄悄话嘛，7、8页台词全都听不见吗？两人沉浸在羞赧的冲动之中，用只有对方听得见的声音呼诉情愫。我知道。好，下一段吻戏你可别给我乱搞啊！作者重点要求这里要展现男主卑微的感情，不是他刷什么牙呀他？剧本说男子刷了个牙，看见女主醉倒在床上，他又没说在哪里刷牙嘛。我知道你心里有气，但我也得跟甲方有交代啊，起码我们要拿一场不错的段落给他看吧。哟，放心，这一段还挺浪漫的哦。真的吗？叶少不敢亲那白玉般的脸颊，但此时的情感已不可抑制，于是他深深地吻了那月光下的影子。哎，是这么个意思。随着月光移动，影子像那不可琢磨的幽灵，他不肯舍弃，如形随影，吻遍了他所在的每一个角落。不是你这不太好吧？喂，你打够了！不是要卑微的爱吗？你这是变态！你还想不想干了？我早就不想干了。我还想干呢，甲方对我们是有要求的呀。一字不改吗？哎呀，好，我们冷静一下啊，冷静。吻戏，这集的结尾是男女主拥吻，有没有啊？有。行，我们拿最后一段给他看。行。这是两人的第一次同床共枕，叶少想做点什么，又怕亵渎了他们的关系，苏新月就躺在他身边，但还保持着一份矜持，穿得严严实实。那也不用穿盔甲吧？你看这小说写的什么，还严严实实，惺惺作态，恶心。没说要穿盔甲呀，我怕你钻个空子嘛。赵铁柱，你呀，不要把工作情绪带到作品里面去啊！第19版了，否都有否了继续吧。叶少终于忍不住轻轻地问道：“你睡着了吗？”装睡的苏新月慢慢睁开了双眼。没呢。心上人的眼波流转，叶少感觉自己正沐浴在如水的春波之中。你好美啊！此刻他眼中的苏新月简直就是七彩的仙子。停！我不敢看了。镜头等会是要切给女主了吗？对。铁柱，我平时对你不薄吧？铁哥们儿。我们拍的是一部言情小说，对吧？对，968整文。这个镜头是情人眼里出西施，对吧？美得很。好。我很美吗？你这不是嗑了药吗？七彩的仙女吗？有这样的仙女吗？你去管作者喽！我不听，我要的吻戏呢？马上就来了嘛！我可以吻你吗？可以。讨厌。你好香啊！你轻点儿。画面呢？他们在一片漆黑中拥吻啊！不关灯不行吗？原著里关灯了呀！你是有病吗？一字不改嘛！你要不要？哎，要。铁柱导演，好久不见啊！你好，你好。这位是你说的甲方吧？对，投资我拍摄了一部武打片。你很热吗？唐总是吧？我听说你投拍了一條樣片，你希望我們平台採購。係嘅，我打算冠名投拍一部劇，用嚟宣傳我哋唐氏美妝集團嘅產品。
我哋嘅產品採用太空纖維同埋聚合納米等等國際先進技術打造。呢一點我希望可以標注一下。納米啊，行吧。我們還是先聊聊你投資的這部劇吧。呢個係一部動作大片。我聘請咗海外知名工作室製作特效，採用咗搖臂同埋分鏡頭等等最先進嘅影視技術手段，整體投資過億。過億啊？係嘅。導演，您這部片經費很充足啊。對，過億呢？過億。鐵罐啊！唐馬！好，停一停，暫停。這裡我沒太看懂啊。你是去踢館的吧？為什麼要脫褲子呢？因為我自細習武啦，我就一直想投拍一部動作大片，自己寫劇本，自己做主演，算係圓一個夢啦。哦，我明白了。那為什麼要脫褲子呢？因為我其實係一個被商業帝國耽誤嘅功夫巨星，其實製作團隊係幫我準備咗替身㗎，但係俾我拒絕咗。我話我唔要假打，要打就要真打。好，這一點我很欽佩啊，董事長親力親為。哈哈，為什麼要脫褲子呢？導演啊，懟冧佢！停一下，你說你沒有用替身？冇啊，由頭到尾都係我一個人。那這個人是你嗎？係我。是他嗎？是他。為什麼這麼瘦呢？因為我喺空中高速旋轉啊嘛，咁喺身體呢個離心力嘅作用下咪拉長咗咯，咁咪造成呢個視覺誤差咯，我就咪感覺我瘦咗咁咯。是這樣嗎，導演？啊？停一停！你說你們這部劇投資過億啊？現在就拍了一集樣片嘛。唐總他想具體投資多少，我也不知道。哦呦，你們特效花了多少錢呢？哦呦，這個花了好多錢的。那你們請了多少舞蹈演員呢？哦呦，這也很多的。哦，那武術指導請了誰來擔任呢？武術指導是吧？武術指導，原來袁和平。哎呦！
我又想試下呢個佛酒啊！呢啲咪佛酒？唔通呢個面膜可以解毒？不仅能去毒，还能美容呢！我不是很明白呀，你们这条片到底最大的成本花到哪里去了？医药费。好，行了行了啊，我会拿去给领导看一看的啊。你们呢就请回吧。那你觉得你们平台有可能买这部剧吗？啊，你们等消息吧啊。我们的产品得到海外知名实验室认证，提取澳大利亚深海泥精华，采用了太空纤维。我们的产品物美价廉，经过外国实验室知名实验室认证。哎，祝导，你半年前就杀青的那部剧，怎么现在都看不到成片呢？素材我是带来了，但是后期制作还没完成。啊？一个偶像时装剧的剪辑能有多复杂吗？你以为你拍漫威啊？换了些演员。哎，演员有什么问题？清一色的顶流。我跟你说啊，我搭了多少人情进去才给你请过来的，你不要甩锅啊！你自己看嘛。男2号韩子很帅啊，身材又好，哎呀，这场戏啊，好多女粉要流鼻血了。嗯，你怎么还没走？这是怎么回事啊？他有好多纹身，只能打码处理了。啊？他纹的什么呀？他说每次恋爱的时候都要把对方的名字纹在身上，全身上下纹了有400个人名，都快纹不下了。这也太伤身了吧？他为什么不送心形石头就好了呢？我明白了，的确啊，这个后期工作量是不小。不是，最难搞的还不是他，那是谁啊？我昨晚是不是喝多了？你没有对我做什么吧？唐果果，请他演女2号啊，真是赚了。哎，你知道吗？他最近一场演唱会的票啊，都炒到10几万一张去了。怎么了嘛？我对你做什么？别太自以为是了。你走吧，我姐叫我开会。占了便宜就想走吗？你这个心如磐石的臭男人！我怎么觉得他台词对不上口型呢？后期配的音。为什么呀？因为你的糖果果他背不下词。你走吧，我姐叫我开会。我是32113甲乙丙丁 ABC。哎，现在被你看光光的人是我哎，你还看我这肌肉，看什么时候？ How are you? I'm fine, and you? How do you do? Abandon! 你说谁小流氓？苍天明月光，疑是地上霜，举头望明月，举头是故乡。爸爸的爸爸叫什么？爸爸的爸爸叫爷爷。爸爸妈妈的妈妈叫什么？妈妈的妈妈什么意思啊？2个人都背不住词。哎，的确，哎呀，你说现在的顶流鲜肉，他确实是他。哎，不过女1号可是 Angelababy 啊，她很专业的啊，表演能力没有问题的。哎，女1号的问题不在表演，女1号又怎么了？她忙啊，炙手可热，满世界接代言。哎呀，顶流嘛，忙很正常啊。那也不能忙到不来片场吧？全额退款加10%的利息。否则1个礼拜之内，我会让贵公司的股票价值缩水1半。
这里面可是有你20%的家族资产，你听明白我的意思了吗？这是什么？抠图。当初是你向我强烈推荐这项投资，那女1号在哪？我已经再三提醒过你。为什么呀？一部剧的女主3个月拍的时间只来片场1天，剩下的时间不是在马尔代夫就是在米兰，几乎所有的戏份就是在酒店里就拉块绿布，她助理在那拿手机，她在拍着，她在讲台词，最后让我们抠图合成到上面去。起码你看，台词背得很顺畅啊。镇监局已经盯上你们了，够了，空川期，够了，空川期只有2天，这个周末是你们最后的机会。如果你再和我虚以委蛇，别怪我不客气。是虚以委蛇。就算你们商业帝国坚如磐石，这只股票也不会捏木重生。说到底，你们就是一群鬼。是魑魅魍魉。我知道了。哎呀，还有男主陆泽楷呀，这部剧的顶梁支柱，他不会耍大牌的，我知道。陆泽楷是最不让人省心的。你别吓我呀！我之前是怎么交代你的？你是在教我做事吗？哼！这就是你交给我的方案。你想眼看着我们昊天世家在亚洲的产业在我手里衰败吗？这是谁呀？这就是男主啊！你不要以为你是东方家的人就可以替我拿主意。这是陆泽楷。用100种方法把你踢出局，你信不信？这根本就不是他呀！我跟你说话呢。身体是他的，头是另一个演员。这是羞辱啊！我们昊天世家不可能接受这样的合同条款的。为什么呀？陆泽楷已经被封杀了，上周他逃税的新闻你没看到过吗？这2天我就在忙着给他换头啊。换什么头啊？就是找一个清白的艺人，目前还是清白的艺人，然后把脸抠下来 P 到陆泽楷的头上。你说这后期的工作量大不大嘛？吴天树，当着本小姐的面，话也不用说的这么难听吧？真是高估了你。看看本小姐多淡定。你到底想说什么？我想说什么？我想说。施华天一定制款水晶项链，至尊奢华，给你最美的他。剧本里有这台词吗？带资进度，品牌方强行在剧中植入广告。我劝你啊，有空还是吃一份农粤牌的真享小火锅，出门在外也要吃一份热乎的哦。哼！不要生气，生气会长鱼尾纹的。紫花补水面膜，留住青春，锁住水分。姐，董事长，秋叶，看看这份合同，这欺人太甚啊！我好生气呀！不要生气，紫花补水面膜。1、2、3、4、5、6、7，8把标兵奔北坡，南边来了个喇嘛，不让扁担插在板凳上。ABCDEFG， 你敢骂我？你知道我是谁吗？紫花补水面膜。没大没小的东西，你闭嘴！丢脸！姐姐，亲爱的，姐姐，亲爱的。顶流。朱导，这次是第27场审片会议了。哎呦，你们也知道改了20多遍哦，尾款到现在还没有结，拖了半年了。理解万岁啊！我们呢，作为甲方呢，当然是有审核权啊，也是希望精益求精嘛，这个片子的效果更好嘛。对，你看你们上一版提的修改意见，我全部都调整过了，有什么看不明白的吗？我们一个一个来啊。
比方说这3个杀手，剧本里面说是阿昌被国际犯罪集团追杀，那是不是应该请一些老外来演比较合适呢？没钱请啊，你们追加预算嘛。明白。站住！那还是要怎样体现一下这个国际罪犯的这个身份吧？有啊，马上就体现了。俺非得断上他！这个新球货跑又哪去了？这个哈巴锤死他！哦，走！他们说什么？缅甸方言，来自缅甸的杀手啊？对呀。哦，好，下一个地方，修改意见第5条，国际犯罪团伙人数太少，只有3个人在围追主角，希望增多。我改了，很多人的。断他的！改了哪里？你看嘛，是不是嘛？又出来几个人？你再看这里，你看，你穷啊，没有预算，尾款也没有。好，明白。我们说一说下一个我们看不懂的地方啊。第8条修改意见。第8条，希望看到剧本中描述的与全世界为敌的场面。这只是我剧本里的一个描述，你有必要这么较真吗？但是当初就是拿着那份剧本过审的呀，你是否应该在片子里面得到体现呢？这都大结局了，3个河南杀手不能代表全世界吧？我不是补拍了吗？你哪里补拍了？就这里呀。这不是与全世界为敌了吗？那还有第14条你没有改，反派开了好多枪，一枪都没有打中主角，不合逻辑，显得儿戏。你们懂不懂影视啊？你们怎么不说英雄本色呢？你去骂吴宇森啊，开枪都不中，你们说儿戏；开枪都中了，你们说中了，那枪为什么还不死？中枪要是死了，你们说男主角为什么还死？这不是没事找事儿吗？好，那再请你解释一下下面这个地方。这是谁？这是兰博。你这枪又是咋回事？对战场面不够激烈，希望拍出好莱坞的感觉。按你们要求改的。那这个兰博是从何而来呢？从好莱坞来的。我有问题吗？好，我不跟你吵啊，我们继续。阿大，我睡咗，你快啲走，我擋住佢哋啊！走啊！我操！昌哥，鬼翻，係我昌哥，鬼翻，昌哥，这10几年，我找你找得好苦，我想你，操，翻，小豆腐。你这样瞪着我干嘛嘛？我能有什么办法吗？你们这审核意见也太气愤了，希望拍出爱情片的感觉。我本来就不是言情剧，都拍到第48集了，你管我要女主，我从哪里给你生出一个女主出来嘛？那你也不能把男2号硬生生变成女主啊！怎么就不能了？这很反转啊！你们不是还要想要结尾一个大反转吗？我也是一个有追求的导演，配合你们到现在，我是身心俱疲呀！反转不是要你性别反转，是要剧情反转。我性别和情节一起给你们转了。是审核让我这么做的。原來審核先係鬼啊！呢個實在太反轉啦！审核是谁啊？之前没听过这个人呢。
贵妃你也没听过，这不是改出来的吗？这个审核的名字有什么特别的含义吗？没有啊，你不要多想。要怪就怪审核吧。好的感谢祝导专门来一趟我们刚刚商量过了就剩最后一条修改意见，行吧？改完了我们就走尾款流程。你说，改回第1版。我操！妈妈，我回来啦！怎么搞得这么脏？全新柔顺2合1，含除菌成分，除菌99.9%。以后不许去踢球啦！母亲洗衣液，污渍不过夜。就这？有什么问题吗？商家的意见呢是这支广告太普通了，产品特点呢没有体现出来。一个洗衣粉有什么特点呢？我给你念一下商家这么说的：我们家的洗衣液采用最新科技，是高精尖产品，希望重拍1版要有科技风可以价钱？没有钱，商家有权打回。行吧，科技感是吧？对。妈妈，我回来啦！怎么搞得这么脏？全新柔顺2合1，含除菌成分，除菌99.9%。以后不许上天啦！母亲洗衣液，污渍不过夜。商家的意思不是这样。那是怎样？意思是不要妈妈给儿子洗衣服这么老旧的桥段嘛，有点创意。我觉得很到位啊，他们要科技风，我给了科技风呀。我给你念一下商家回馈：也许科技风并不适合这位导演，请重拍1版高质量的，唯美一些，要有艺术感。加钱？祝导你不要跟商家一般见识嘛，你露2手让他们服气呀。好呀。姐姐，我回来了！怎么搞得这么脏？全新柔顺2合1，含除菌成分，除菌99.9%。以后不许搞艺术啦！母亲洗衣液，污渍不过夜。我说你这样让我很难做人呢。不是要艺术感吗？你不喜欢蒙娜丽莎，我可以换成创造亚当呀。商家说很不喜欢这对母子只会在草地上搓，能不能换个风格不要这种烂大街的这个阳光背景板了。这次对方只要求热闹凸显中国风元素，这种行了吧？那就是让我重拍呀。只要热闹闹的中国风，不一定要重拍嘛。行吧，我再给你重拍1版，吃点亏喽。这就对了嘛。妈妈的，怎么搞得这么脏？全新柔顺2合1，含除菌成分，除菌99.9%。以后不准你去学习。母亲洗衣液，污渍不过夜。你有完没完呐？你就这么喜欢这几个镜头吗？我可是言听计从，按照商家的要求一点点全部改过来了。你鸡蛋里挑骨头吗？怎么广告里还能做白事啊？你是不是在玩我啊？你给我重拍啊！可以啊，有什么要求你一口气提完。好，换主角，换风格，画面要有冲击感剧情要刺激激烈，还要有电影的质感然后观众要印象深刻。还有这对母子让他们死去。还有没有？有，给你追加了3倍预算，已经打到你账户里了。你早说嘛。还有前面的几版要求你全部给我实现它。可以哦。妈，马克远横向带，你从哪里捡来的？妈妈，我怕。不会是有脏东西吧？脏东西，那怎么办？看我的！
母亲洗衣液，污渍不过夜。这个英文片名 Son of Beach 有什么问题吗？有点奇怪。哎呀，我英语不是很好，您跟我的翻译沟通一下。是这样，我参考了猛龙过江的英文片名、Way of Dragon，所以把幻日旗海翻成 Son of Beach， 我认为是很贴切的。王尼玛 Michael Jack 这一次呢，网飞啊找到我们平台投资这个大项目，哈哈，我们合作这么久了，我当然是照顾你了。哎呀，谢谢。网飞呢这2年大量收购海外剧啊，他们对东方武侠一直很感兴趣，但我就是担心吧，有很多词啊，它不太好翻译成英文，你知道吗？信达雅。哎，对，什么是信达雅 ？Winter is coming。比方说国外没有黄历。节气词就要简单直白。对。Don't do anything. I'm a drug Huang. YYDS. YYDS 是英文吗？不是吗？是吗？不是吗？ One day, a woman came to me. She was dying. I asked who had her, and she said, Jerry. I massage her. 马杀鸡？那不然呢？你告诉我内功怎么翻，推功过水怎么翻？对嘛？行吧。Relax. I walk help you. Run and do. Run and do. Run and do. The black poison in my body is gone. Yeah. Now you can join the Kung Fu Olympic. Kung Fu Olympics? I don't thank you. 是这么翻译吗？我冒昧的问一句啊，您是专业翻译吗？那肯定是哦，这是他的12级英语专业证书，如假包换的。真的？恕我直言啊，这个翻译一点都不专业，他就是在胡逼逼啊。是吗？那您知道胡逼逼的英文怎么说吗 ？Hubility， 专业人士。Is my only vocabulary to delectatibus。什么 ？Only vocabulary to delectatibus， 就是不胜光荣的意思。莎士比亚说的。莎士比 Winter is coming。喂，刚才立冬也是这个翻译吧？不要在意这些细节。Another day, a crazy man came to me. Impossible. Call himself Poison Fen. 这外号太随便了吧 I know it's him use black poison head. Pick the woman. Pick the woman 是什么鬼翻译啊 I ask. Impossible. What happened? He said. Once you try black, you can never go back. 你住我 He thinking too much. I massage him. 主角是开按摩店的吗？他是黄药师，开的是医馆。大哥，你以为你真的是王家卫啊？这集样片拿给网飞看呢、这项目立马黄啊！你叫我怎么办嘛？就几百块钱的经费，我上哪去找那么多会英语的演员啊？你觉得这个翻译不好，你给我钱，我再去找一个。
有钱拿的吗？哎呀，看着觉得好像还不错呢。我们继续吧啊。Until one day, a beggar sleep in my place. Wake up! You can't sleep where I sleep. This wicked hand is not drunk. He's dead. I massage him. 人都死了还治个屁哟！气死人肉白骨嘛 Heroes never die。不行啊，这片子里面到底有没有点专业的用词啊？有啊。哦。You kill my Numanima Chuma Quiz Cup Biselico Kano Osis。这什么玩意儿啊？这你瞎编的吧 Newman ultramicroscopic silica volcanoconiosis。火山吸肺症，专业。不用这么专业。And then a falling monk shows up。这剧组穷到导演自己上了吗？阿弥塔夫，我阿弥你个塔夫啊！ I massage him。能不能不要再马杀鸡了 ？Be good, be good. 10 years wood, 100 years Groot。够了！我认为你根本就不懂英语，在这里滥竽充数。That is humility。你这 Seriously? Are you kidding me？ 他什么意思？他问你是不是在逗他 ？I highly doubt your education。啥意思？他还倒有一点开心。滚！请大家关注暴走漫画，关注轻剧场。为了拍这个系列呀，我们欠着一屁股债呢。一键3连我就不指望了，只希望看到最后的人能点个赞再走吧。片场日记系列其实有2套剧集，你们现在看到的是片场日记之杀不了亲，累计点赞破100万，我将免费奉上隐藏篇片场日记之开不了机。大事件第9季每周5更新，请关注暴走漫画。